两具尸体上的粪便是在死后才沾染上，加速遗体腐化，导致警方误判了死亡时间。如果真的有人故意在尸体上动了手脚，警方当年的情杀推论并不能成立。那肖小影的死因就不是自杀，而是他杀。 首先，在档案照上很明显可以看得出来，尸体衣物上面有动物的齿痕，这显示当时有野生动物发现尸体，死后留下粪便，所以不能定论为人为介入。还有，你所有说的都是没有证据的推论。没有，在件视中找到证据，重建现场，得到真相。林景瑞老师当年的调查报告，我能保证没有问题。